公布高价高速夺得了严格会当吸收天地灵气，日月精华，风吹日晒，变成一只鸟狗。迄当时，无上菩提祖师所来修行，教导功夫七十二变地术数，出海了后，我曾经大闹水池用一缸地火，两滴滴下，如意的金光波。迄当时，俺孙悟空非常的威风。可比一比，三界不管。有一天，我了解天界所在，要办这个蟠桃大会，既然无甲我邀请，上天甲我起手，速得我大怒，往到天庭里去，大闹天宫。一天天兵天将，连战数百回，后来就是如来佛祖将我带进了五指山。五指山一地，不是五天，不是五礼拜，是五百年呀、啊！迄当时，佛像出现南海观音菩萨，将我点化，跟随东山宗往到西天取经。一路困难，曾经经过盘丝洞，盘丝洞乃是蜘蛛精所来镇守。迄当时总共有七只，我收五只。人家来走去倒位啊！后来嘛要插伊，跟随师傅，已经伫北界三无上，一路咧奔跑旅行，经过九九八十一困难，终身往到西天初下之境，飞出天地，修好。
想听到啥？那伊个干母人会知妙手，伊讲要报啥西天大圣，安尼我听有鸟去人笑死。
来说，不如在前面来撕我心。Thank you.
孙悟空在阵地都姓王哟，在这里晚上非常打拼，非常的认真。咱一年来给咱开播的总计拢五天的连环大戏，今仔日准备在咱第二天连了。好，看到袂歹，拍下给咱赞助光彩。WHAT?!
小心过自容小姐，今仔日反串着咱西天大圣爷。非常得意。